中华江歌河缭乱，扰乱了歌行村。1978年嘅秋天，功成名就、年过半百嘅香港著名富商霍英东，为咗了结多年藏喺心底嘅乡愿，佢专程翻到珠江三角洲寻根。但系同大多数都有自己家乡又或者祖屋嘅香港人唔同，喺船上出生，祖辈喺水上漂泊嘅霍英东，乡下究竟喺边度呢？喺南中国海洋辽阔嘅水面上，曾经生活住一群长期浮居于海上嘅人。世人较早嘅时候叫佢哋做水流柴。后嚟因为佢哋嘅艇好似蛋嘅形状，所以就称为蛋家。而佢哋主要分布喺广东、广西同福建沿海一带。香港的漁民大部分都是疍家人，而在有歷史記載之前，香港的疍家人就在這個地方生活了不知道多久了。他們是香港四大文系之一，也是香港原居民之中最古老的一個族群。在歷史和人類模糊的記憶裡面，疍家人彷彿自天圓地黃之初就生於水上，居於舟船，隨潮往來，逐水而居，出海打鱼，采珠为生，漂泊无定，被称为中国的水上吉卜赛人。大风大浪锤炼出他们坚强乐观的天性，更加孕育了多姿多彩的岭南水上文化。随着时代发展，社会生活转变，今日疍家人已经成为历史名词，而他们创造的独特文化会不会消失呢？摄制队来到中山市寻找答案。你是钓鱼仔定是钓鱼郎？我不是钓鱼仔，亦不是钓鱼郎。辉哥你好。你好你好，啱啱唱得好好听啊。真系噶，几十岁咯，唔得咯，唔得一阵。咁我想問你唱鹹水歌唱咗幾多年啊？唱咗差唔多50多年之後。50幾年啊？咁咪即係專業啦。都唔係啊，我哋業餘噶。係不過喜歡唱，自己又喜歡唱。點解中意唱呢？大家都中意唱噶。即係有啲人都中意唱。我坦洲啲人個個都中意唱噶。坦洲鎮嘅疍家人佔户籍人口嘅90%，呢一帶土地肥沃，水產豐富，素有金豆灣魚米之鄉嘅美譽。坦洲係鹹淡水交匯嘅中心地帶，所以中山嘅鹹水歌咧就以坦洲最為歷史悠久，流傳廣泛，至今依然保持住傳統嘅唱法。咁但係你自己係咪水族人家嚟嘅咧？係啊，你本身就係坦洲人嚟嘅。冇錯啊。你覺得呢個唱鹹水歌咧，係咪你生活中好重要嘅一部分嚟㗎？差唔多啦。咁行到開田頭咧，又係咁啊，做到冇心機啦，咁啊又哼下歌啦嚇。咁啊，比如啊咧，又話，腰骨屈攣，自己攞錢啦嚇。啊，唔知何時何日啊，唔使耕田啦，咁呢又一隻歌㗎啦。哦。林凤群是一个力图挽救疍家文化的疍家人后代之一，他参与将流传了几百年的疍家咸水歌申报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的工作。中山的咸水歌形式就很丰富，它有高堂歌、姑妹歌、大珍歌等等多种的形式，不同的场合有不同的唱法。比如姑妹歌就是婚姻嫁娶的时候，一个女子係要離開屋企啦，咁佢啲姊妹會唱到通宵，唱歌去挽留佢，佢自己亦都會唱通宵，表達對父母嘅養育之恩嘅感謝啊，同埋對娘家嘅唔捨得啊，同埋對未來嘅婆家嘅一種未來嘅前途嘅一種未知嘅嗰種擔憂啊等等，佢都會會唱通宵咯。咸水歌同自发于民间嘅粤欧南音一样，带有浓厚嘅地域特色同水上风味，多为七言四句体，唱嘅时候可任意添加虚字，内容多数系对生活艰难又或者身世命运嘅叹息同控诉，又或者系唱咏男女之情，歌词多朴实无华，
曾经在珠江流域每日都飘荡着水上人游远的任我悠扬动听。我哋水上人家就稱為疍家人，基本喺嶺南地區有水域嘅地方都有分布咯。啊，比如我哋嘅廣州啦，廣西嘅梧州啦，甚至去到海南嘅三亞依啲地方，啊，包括我哋珠江流域嘅番禺、順德、中山、珠海，甚至香港、澳門都有我哋水上人家嘅存在。據歷史學家考證，唐代已經有林蠻動疍嘅記載。陆居山林，自宋朝以来游居水上，以艇为家。郭斐的《广东通志》卷七十有疍民于东莞、增城、深会、香山以至魏朝游多的说法。水上人指的是一些为了逃避战祸而躲到江海的人。珠江口的水上人指的就是白越群系南越群族的一支，他们因为不想做秦国的战俘，所以可能早在秦朝的时候已经逃亡入江海了。后来每经历朝代变更，都相应有中原人南逃躲入江海隐姓埋名，过起水上生活。疍家人长年累月泛舟江海，以捕鱼捞虾、运输贩盐为生。根据不同的作业又分为木疍、鱼疍又或者是蚝疍，他们居无定所，以舟楫为家，过着水上的游牧生活。疍家人以水为伴，以船为家。小孩身挂浮木玩耍，成人长年赤脚。霍英东有一次回忆咁话：农历新年，爸爸在母亲的强制之下，着上了一对新鞋上岸。爸爸翘住脚在大排档吃完云吞面，回到船上的时候，才发现对鞋仍然留在那里。旧时的疍民以舟为居，他们所居住的连家船俗称是沙艇，而陆居者亦都多数在河的沿岸搭建简易的茅寮或者是水棚。这些棚寮就用竹木做架，稻草编织好之后就做墙壁和屋盖，一家大小甚至乎是几代人同舟同屋。这些连家船既是居室，亦都是他们生产和运输的工具，一户一艇，儿女分嫁之后就会分艇而居了。因为阶级观念和生活习惯不同，水上人很少和陆上人通婚。女方在嫁女之前的一两晚会进行对叹的仪式，有些地方更加要喊到出声，叫做哭嫁。原来以前的疍家人只可以嫁给疍家人，女一旦出嫁之后就会跟着先生到处漂泊，穿州过省，一嫁出去就不知道何时才回到家了。然而留给霍英东水上生活的童年记忆更多的是苦涩和悲动。当年他年仅七岁，两个年少的哥哥出海翻船，一起葬身鱼腹。幸好霍英东在海边打野蚝逃过了一劫。冇几耐，佢爸爸因为因病去世。在苦难中长大的霍英东继承了博运祖业。1950年寒战爆发，西方对中国实行禁运，霍英东就找住呢一个商机为中国偷运战争和医药物资，不单止赚取了巨利，仲获得中国政府的好感。生于水又成于水的疍家人霍英东当年要荣归故里，不过他的故乡又在哪里呢？请继续收看下一节。